出来第一天就下雨了，今天晚上就露营在这里吧。这一个是人家旧的船厂，这个船好大哦。下雨小狗狗都要放在里面了。今天晚上就在房车里面做饭吃了。今天出来的话，有很多东西都没有收拾好，所以啊，看起来有一点点乱了。那一个是无线网络，还加了一个10月伏的锂电池。这个菜重新洗多一次，有西洋菜，有这种叫的啥菜我都不知道。哇靠！用水震一下吧。辣椒，放点水，青菜搞里头，今天晚上多吃一点这个青菜。多吃一点这个维生素膏。还有这些鱼，鱼搞里头。今天晚上好丰富啊，有鱼有肉，年年有余，年年有肉。这些鱼都是姐姐给的，还有这些菜，好多啊！先搞一点给我的小狗狗吃，因为狗狗吃不了骨头，搞点鱼肉给它吃。这些狗狗吃的太烫了，要把它凉凉，等它
再给枣糕吃，因为太热了。现在拖鞋哥也开启吃饭了。又开始野外生活了。说真的，拖鞋哥也不想出来外面，但是的话，在家里的话，拍视频播放量也低。开直播人气也没有这么高，特别的困难如果好的话，谁人想出去外面，在外面的生活比较的艰难。辣椒。说真的，大家天气好，出门半天都难。有很多人为了生活，都远离他乡。去拼搏，我老爸老妈都叫我出去拼搏。如果不出去，连机会都没有，在家里没有机会，比不上老婆，家里穷。出去的话，还有一点点希望。不出去，连希望都没有。我也知道很多人，也有很多老铁都说，拖鞋哥在家里照顾老爸老妈。拖鞋哥也想，说真的，我老爸老妈都叫我10月都出来。叫我出去找个老婆回家。老铁们呐，你们的心情我也明白大家粉丝们呐，有很多都说也叫拖鞋哥在家里拍视频，在家里拍直播。拖鞋哥也想，真的，但是为了找个老婆我老爸老妈都叫我出去找个老婆回来。拖鞋哥最近也要努力，看看能不能找到一个老婆回来。大家讲拖鞋哥出去好还是在家里好？看到这个视频，给我评论一下，点赞一下。我看看有多少希望拖鞋哥出去，又有多少想拖鞋哥留在家里的。